圣约翰善终中心位于温哥华卑斯大学校园内，中心附设泊车位，且就近公共交通网络。圣约翰善终中心由天佑护理机构经营，本中心设有14个私人房间，每个私人房间均配一个可供轮椅进出的洗手间、沙发床、小型冰箱同埋电视机。病人同家人可以使用中心嘅公用地方，包括饭厅、大厅同埋两个私人休息室。如果你喜欢户外时间，都可以使用圣约翰善终中心的户外休憩室和私人花园。